选购冰箱如何问导购才能不被导购忽悠呢？首先问这款冰箱是哪一年生产的。这个时候不管导购如何说，我们都不要去相信，我们只买最近2年生产的冰箱。如果你买到以前生产的老冰箱，那么您就是个大冤种。第二问，这款冰箱是制冷冰箱还是风冷的冰箱？这个时候我们只选择风冷无霜的冰箱。如果你选择了制冷冰箱，那就等着结冰吧。第三问，这款冰箱是双循环系统还是单循环系统？这个时候导游会给你说这款冰箱呢是单系统双风路。这个时候我们不要去相信这些，我们最好去选择双循环双蒸发器的冰箱。最后不管我们家里面有几口人，我们选择冰箱的容量呢，最好选择400升以上的容量。好的，我是小峰哥，如果你是新的朋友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会分享更多实用内容。